好，下我们看第二个案例，顺丰接盘上市，这肯定是一个热点问题啊。首先我们看一下呢，是去年的5月30号，这个上市公司鼎泰新材啊，可能现在的话知道这公司的不多，顺丰的前身，鼎泰新材的话呢，它发布公告，顺丰控股准备借壳上市。我们看一下，第一个是这个重大资产重组方案，它的具体内容。像第一块是重大资产置换，那这个基本概念是什么？因为现在的话呢，这个鼎泰新材啊，比如说甲的话，这个上市公司，他准备呢取得这个乙公司的这个股权，他想取得乙公司指的是顺丰控股，想取得100%的股权。在这种情况下，第一步的话是资产置换，由这个上市公司鼎泰新材的话，它的全部的身家性命，它全部资产及负债加一块的话是这个8亿元。然后顺丰控股的话呢，它这个总共的资产这一块是433亿元，啊，也就是说。他这个持有的股权多价是433个亿，那这是怎么去处理呢？他们俩先换，先置换，置换的话，你把这个8个亿全给人家还不够，啊，所以给谁呢？给这个顺丰控股的这些股东，首先把你全部的资产都给人家不够，先换，换的话，但是差价呢还有这个425亿，那么这个钱怎么去处理？因为你全部财产就这么多了，那这种情况下呢，他是通过发行股份来购买资产。第一步是换，换的话差价部分通过发行股份来购买资产。那这种情况下，大家需要搞清楚，它这个发行价格，发行价格的话呢，它初步确定是10块7毛6，这是不低于呢定价基准日前60个交易日股票均价的90%。如果是发行股份购买资产，它这个发行价格是不能低于市场参考价的90%。这个市场参考价呢，它可以是20均价。60均价，或者是120均价的90%，他这用的是这个60均价90%，而且这个时间是从那个董事会决议公告日前开始计算的，这个发行价格没问题。然后我们看一下，总共需要发行多少股呢？因为当时缺口是425亿，啊，这时候呢，它每股是10块7毛6，它总共需要发行是39.5亿股，发行这么多亿股，就是总共缺口。425亿啊，是需要发行这么多，这么多的话是向顺丰控股现在的股东来这个非公开发行股份，其中这个明德控股的话，大家没听说过，这个公司呢是这个顺丰的创始人王卫的话呢，他持有这个明德控股99.90%的这个股权，然后明德控股他持有原顺丰控股的股权是68.4%，啊，因为这种情况，他总共呢。这个定向增发的是39.5亿，需要向明德控股的话发行多少呢？按照股权比例68.4，在这种情况，向明德控股的话需要发行的是27.02亿股，啊，基本上27亿股，27亿股的话基本都是王卫的。像王卫的话持有明德控股99.90%的股权，啊，这是关于这个发行股份购买资产。然后第三个需要盯住这个锁定期，因为本次交易完成之后，明德控股。将成为这个上市公司的这个控股股东，将成为控股股东。因此呢，这个明德控股在本次重组中，它取得的鼎泰新材的股票，刚才说过，总共的话，它取得的是27.02亿股，取得的这次，它是本次重组中它取得的这个股票，应当是36个月内不能转让，因为它是通过本次重组，它将取得上市公司的这个控制权，所以它是36个月内不能转让。然后再看一下原来顺丰控股的其他小股东，其他小股东的话还有好几个，然后他们所持有的就本次这个发行股份购买资产，他取得的股份呢，我们看一下，就正常情况呢，他是12个月内，这是不能转让就可以。但是什么情况特殊呢？如果他持有的顺丰控股的股权，他这个持有的时间如果不足12个月，在这种情况下，应当是36个月内不能转让。咱们前面讲过，那个生产拖拉机的公司买那个制造飞机的公司，跟他讲过，这是锁定期的问题，这点大家需要搞清楚。再第二个问题是本次呢这个重组交易的性质，像第一个判断说本次交易呢它构成重大资产重组，所以为什么得到这个结论呢？是不是构成重大资产重组？是3个指标满足其中一个就可以。第一个是资产总额，购买出售的资产总额，这个大于等于50%。然后第二个标准。是营收，
营收的话呢，大约等于 50%。 第三个标准是资产净额大约等于 50%， 同时的话呢要超过5000万，满足其中一个标准就可以。然后我们看得看一下，站在那个上市公司的角度，站在鼎泰新材的角度，啊，这一块它是呢购买的资产，购买资产是多少？因为它购买的是这个顺丰控股100%的股权，首先判断它是购买的资产是股权，而且是取得顺丰控股100%的股权。那这个时候这个相关指标这个怎么计算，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啊，这个鼎泰新材它自己的资产总额啊，单位万元，大概是 8.8 个亿，是它自己的资产总额。然后看一下这个顺丰控股，顺丰控股的话它自己的话呢，它这个资产总额是347个亿，347个亿。然后交易金额的话，最终因为当时重大资产置换的时候讲过，交易金额的话是花433个亿来购买。在这种情况下，这个计算依据是什么？这个依据的话就购买的资产是股权的，而且取得100%的股权，算资产总额的时候怎么算呢？啊，这个时候就拿这个顺丰控股它的资产总额啊这块呢乘以100%也没问题啊，然后跟交易金额这两个数哪个数大用哪个，所以最终的话计算依据这块是433。然后占的比例呢，因为它购买的资产这个分子是433个亿，然后这个鼎泰新材它自己就上市公司它自己的话呢，这个经审计的这个资产总额是 8.8 个亿。这么一除的话呢，这个比例是这个 4890%， 肯定是大于等于了 50%。 所以这第一个指标就满足了。然后第二个指标也看一下，鼎泰新材就是上市公司它的资产净额，资产净额的话呢是 7.08 个亿。然后顺丰控股它的这个资产净额是 136.96 个亿。然后看一下呢它交易金额，交易金额的话需要跟成交金额进行比较吗？不管是资产总额还是资产净额，这个时候你购买的资产如果出售的资产是股权，出售的话呢跟成交金额没关系，购买的这个资产是股权，跟交易金额有关系。交易金额的话是433个亿，因为这一块呢算这个计算依据的时候，那这块还是433个亿啊，这是资产净额怎么去算。然后看一下这个指标占比，他拿这个433去除以鼎泰新材他的这个资产净额，这时候呢这个指标就更大了，这 6116% 也是大于等于了 50%。 而且成交金额呢433个亿那肯定也超过了5000万，所以这个指标也满足。然后第三个指标是营收，营收的话这个鼎泰新材他自己的话呢是 6.68 个亿，这是他自己的营收。然后购买的资产是股权，顺丰控股的话呢它的营收是481个亿。算这个营收的时候大家需要搞清，营收这个指标跟这个交易金额有关系吗？没有关系。这时候就是拿481啊去除以这个 6.68, 最终的话这个占比是 7196%, 也是大约等于了 50%。 所以这三个指标只要是其中一个满足就可以，那三个指标都远远的超过，所以肯定是构成重大资产重组。这是第一个判断。然后第二个判断呢，因为题目都明确告诉你它是发行股份购买资产啊，它是发行股份购买资产。然后第三个判断说本次交易构成借壳上市吗？是不是构成借壳上市？由这个上市公司鼎泰新材向谁购买资产呢？向收购人。谁是收购人呢？顺丰控股。他向收购人这个购买的资产总共是多少呢？是433个亿。这是上市公司向收购人购买的资产，这个433个亿。但是这个上市公司它的控制权发生变更的前一个会计年度它的这个资产总额是这个 8.85 亿。在这种情况下啊，实际上是不是构成借壳上市，按照新的标准的话是16年9月份以后的标准。那这个是新标准之前，按照以前的标准就看一个指标，什么指标啊？就那个资产总额，它成交金额啊，这块是433个亿。啊，只看成交金额吗？不止成交金额，要购买的资产是股权的。那这种情况下看什么呢？那个成交金额跟那个资产总额哪个数大用哪个啊？所以这块是433。然后再看一下呢，它这个上市公司自己的资产总额是这个 8.8541。 然后这个一除的话过了100%了吗？那肯定是大于等于了
这个百分之百，那这种情况就构成借壳上市。既然是借壳上市，意味着什么？它需要中国证监会核准吗？实际上它是都满足了。首先，你发行股份购买资产需要中国证监会核准，然后构成借壳上市的时候也需要中国证监会核准啊，所以这个交易肯定需要经过中国证监会来核准。这是发行股份购买资产啊，大家注意向谁发行股份呢？啊，这个需要搞清楚。因为甲的话呢，人家上市公司，他向乙这个顺丰控股啊，向顺丰控股的这个所有的股东这个发行股份购买资产啊，这一块是重大资产重组，发行股份购买资产。但是呢，一购买的话呢，它超过了百，大约等于了百分之百，又构成了借壳上市。那现在的话，我们讲这个鼎泰新材的话，当时公布重组方案的时候，实际还有一块是募集配套资金，但这块呢，最终的话并没有完成啊，并没有完成。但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呢，在这个初步的方案里边，它有一个配套募集资金，什么意思呢？甲这个上市公司需要向其他的这个股东要募集配套资金，他准备募集80个亿的配套资金。但这块大家注意，为什么我们讲这个呢？它是两个定向增发。第一个定向增发呢，它是为了发行股份购买资产，这是一个特殊的定向增发。然后第二个定向增发呢，它是一个普通的定向增发，是向其他的啊，向其他人非公开发行股票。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哪一块特殊，相同的什么，区别在什么地方。第一个是发行对象，发行对象呢，它是不超过这个10个人。咱们前面讲过，这个非公开发行股票的时候不能超过10个人。那如果是非公开发行公司债券啊，那这种情况下呢，是不能超过200人。定向增发股票是不能超过10个人，人数的话没问题。再第二点，这个发行价格呢，发行价格的话这是不一样的，因为这个普通的这个定向增发，这个发行价格是不能低于20均价的 90%， 这块只是20均价的 90%。 那如果是这个重大资产重组，在重组的时候这个发行股份购买资产，这个发行价格的话是不能低于20均价或者60均价或者120均价的 90%， 它这个市场参考价是不一样的。所以它募集配套资金的时候，它这是一个普通的定向增发，所以这个非常干净，它就不能低于20均价的 90%。 这个发行价格，这个市场参考价，你这块标准是不一样的。然后第三的话是锁定期，前面讲那个发行股票，就发行股份购买资产，那个锁定期是12个月，一般情况12个月啊，什么情况下是36个月，这是发行股份购买资产。那如果是普通的定向增发呢，那么什么情况下不能转让，那这块还是用的12个月跟36个月。因为正常情况12个月内不能卖出，然后什么情况下36个月都不能卖出呢？那么也是讲的三种情况，实际第三种情况不太一样。这个锁定期的时候，普通定向增发它讲的是这个准备董事会你引入的境内境外战略投资者是36个月内不能转让。那讲重组的时候呢，它是讲的是如果啊这个发行股份购买资产啊，如果这个股东他持有的那个权益时间如果不足12个月的时候，它是36个月内不能卖出啊，这一块有点细微的差别啊。讲到这儿的话，这两个案例我们上课呢讲基础班就讲完了。在这案例的话呢，如果你手头有青衣，青衣的话这两个完整的案例，不管是顺丰借壳上市还是万科股权之争，青衣这边有。那如果你手头没有青衣的话呢，这个可以扫描微信公众号，这是我们经济法组啊有一个 CPA 经济法，大家扫描这微信公众号的话呢，也可以找到这两个案例。这两个案例的话大家需要仔细看一下。顺丰这个案例呢，你上课能听懂基本差不多了，比你看的话可能还要清楚一点。但是万科那块呢，但是上课并没有讲全，有些问题你自己慢慢去看就可以。比如看万科股权之争的时候，你能仔细看一下什么叫累计投票制。要上市公司股东大会选举董事监事的时候，什么叫累计投票制啊等等。把那个案例的话呢，这个详细看一下。毕竟这两个案例呢，这是经济法注会考生必须搞清楚案例。就是不是出题，那是出题老师的选择，站在考生的角度必须搞清楚。讲到这儿的话，重组讲完了。好，下我们终于可以讲新的一个单元，是强制信息披露制度。信息披露的话呢，咱们讲两个问题，定期报告跟临时报告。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定期报告，指的是不管有事没事到点必须披露的，包括三个类型。第一类型的话，年报
指的是每年披露一次的，指的是上研啊，第四个季度结束后，在这个四个月内披露。比如你披露16年的年报，应当在17年的前四个月，在4月30号之前这个披露。然后第二个叫半年度报告，也叫中期报告。半年报呢，指的是上个半年啊，就第二季度结束后，在两个月内需要披露半年报，也就是说在这个8月30号之前需要披露呢上半年的年报。再看第三，叫季度报告。季度报告的话是每个季度披露一次吗？一年四个季度，第二季度、第四季度已经披露完了，那剩下就是第一个季度和第三个季度结束后，在一个月内披露就可以，都是一二四啊，所以这个比较简单。这个问题的话，咱们注会考试05年、09年还考过单选题，但是那例子我们就不讲了，为什么呢？你把这数字记住就足够了，这是第一个考点。好，下来看第二点，这个上市公司这个董事和高级管理人员，他应当对定期报告签署书面的这个确认意见。然后这个上市公司这个监事会的话，应当对定期报告比如审核，并提出书面的这个审核意见。就这个问题，不管考单一选题还是多选题，这是考生必须搞清的。经济法会一点跟不会是一样的，什么意思呢？首先，这是董事高管，也是个人，还是董事会啊？这是董事高管个人啊。那什么叫高级管理人员？应该清楚了。董事高管的话呢，他提出的是确认意见。然后再看这监事还是监事会呢？这一块是监事会，而不是监事。监事会的话，他提出的是审核意见。所以什么叫确认意见？什么叫审核意见？这是小学语文，这个不用解释，你考单选题的时候必须会的。我们看一下注会16年考的单选题，和下列表述中符合规定的是什么？看选 A， 和上市公司董事应当对定期报告签署书面审核意见，对吗？董事的话签署的是确认意见。然后选 B， 和上市公司监事的话应当对定期报告签署确认意见，错了啊，这个是监事吗？跟监事没关系，是监事会。所以这 B 的话不能选，就监事会的话他签署审核意见。然后看选 C， 和上市公司高级管理人员应当签署审核意见，高级管理人员的话签署的是确认意见， C 的话也不能选。然后选 D， 上市公司监事会的话呢，他签署书面审核意见，这个说法是正确的，这得选 D 就可以。但如果你看当年的真题的话，四个选项都不对，咱上课呢把这个题还改编了一下，最终 D 的说法是正确的。这是关于定期报告的问题。好，下来看第二考点，临时报告。这个考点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如果上市公司出现重大事件的时候，你不能等定期报告了，需要立即提交这个临时报告。所以哪些属于重大事件，如何界定，包括21条。这21条的话不要求考生会默写，但是呢这个大家必须清楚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前六条。前六条的话这个不用去死背，小学语文及格了基本就够了。第一条是上市公司它的经营方针和经营范围的重大变化。但第二条，上市公司重大投资行为和重大的购置财产的决定。第三，上市公司订立重要合同，它可能对公司的资产负债、权益和经营成果产生重要影响。然后第四条，这个上市公司发生重大债务和未能清偿到期重大债务的违约情况，或者发生这个大额赔偿情况。第五条，上市公司发生重大亏损或者是重大损失。然后第六条是上市公司生产经营的外部条件这个发生重大变化。前六条的话那肯定属于重大事件，这个没问题。好，下面我开始看第七条。第七条的话这个大家需要搞清楚，经济法会一点跟不会是一样，关键是第七条。我们看一下上市公司这个董事的话呢需要清楚，是任何一个董事发生变动它都属于重大事件，不管是董事长丢了还是一般的董事丢了，大于等于一个董事发生变动就是重大事件。然后看监事的话呢，它是大于等于三分之一的监事发生变动才属于重大事件。什么意思呢？如果要上市公司有五个监事的话丢了两个，那40%啊，40%的话这个属于重大事件。如果只丢了一个呢，丢了一个刚20%，这个不属于重大事件啊。所以监事可以多丢俩，那董事的话丢一个就是重大事件。然后第三的话是总经理，这块仅限于总经理这个发生变动啊，这个才属于重大事件。如果上市公司这个副总经理或者财务负责人发生变动，
这个不属于重大事件。但是副总经理呢，副总经理跟参服的人，他属于高级管理人员，但这一块仅限于公司的总经理，这是董监高的问题，需要区分。然后事没完，看一下董事长或者总经理，尽管没有发生变动，人还在，并没被大风吹走，但是呢，有病了，无法履行职责。在这种情况下，说人在，但是无法履行职责，那这种情况也属于重大事件，需要提交临时报告。好，需要看第八条。第八条的话呢，它的标准是大于等于5%的股东或者实际控制人，他持有股份的情况或者控制公司的情况发生较大变化，这个属于重大事件。5%这个标准大家搞清楚。然后第九条是上市公司减资、合并、分类、解散、及时性破产的决定，或者依法进入破产程序被责令关闭，这块仅限于减资，包括增资吗？增资的话，因为股东不用着急啊，但是减资的话，它属于重大事件。然后第十条是涉及公司的那个重大诉讼、仲裁事项，也是重大事件。继续看，股东大会董事的决议被依法撤销或者被宣告无效。咱们前面讲第六章的时候，我已经讲过，有股东大会董事的决议什么情况无效，什么情况是可撤销的呢？还记得吗？叮嘱什么呢？叮嘱决议的内容。决议内容的话，无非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如果他违反的是法律，或者违反的是这个行政法规，在这种情况下，违反法律行政法规的这个决议是无效的。如果决议内容他违反的是公司章程，这个是可以撤销的，也是决议内容。然后第二个需要叮嘱这个会议的这个召集程序或者是表决方式有问题，不管他违反的是法律、行政法规或者公司章程，这种情况需要分叉吗？这个不需要分叉，不管违反的是什么，这块是可以撤销的。这是什么情况下是无效，什么样可撤销？那如果想撤销的话，应当自决议作出之起，在60天之内找人民法院这个申请撤销。谁申请呢？是股东找人民法院申请撤销，而就是60天的时间，超过60天，这时候撤销权就消灭。那么这个时间的话叫不变期间，是第六章讲的内容。因此呢，站在上市公司的角度，如果你股东大会或者董事会的决议被人民法院这个撤销或者被宣告无效，那这个就属于重大事件，它需要提交临时报告。咱第11条是上市公司涉嫌违法违规被有权机关调查或者受到刑事处罚、重大行政处罚，这是公司本身。然后再看一下公司的这个董监高，董监高的话呢，这个涉嫌违法违规、涉嫌违法违纪被司法机关调查或者采取强制措施，董监高的话出事，那这时候也是属于重大事件。然后第12条，新公布的法律法规、规章、行业政策，它可能对公司产生重大影响。然后第13条，董事会就发行新股或者其他再融资方案、股权激励方案等形成相关决议，如果发行新股还引起注册资本增加啊，或者其他的这个再融资方案，比如发行可转换公司债券等等，形成相关决议，那这个时候就属重大事件。再看第14条，是法院这个裁决禁止控股股东转让其所持的股份啊，是禁止控股股东来转让，这是第一种情况。然后第二种情况呢，是任何一个股东所持公司5%以上股份，就大于等于5%的股份被质押冻结、司法拍卖、托管、设定信托或者被依法限制表决权。总之，大于等于5%的股份如果出事了，那么这个事情就属于重大事件，它需要提交临时报告并进行公告。就这个问题，这是考到啊，当考案例分析题的时候，大家必须搞清的啊。特别是现在万科的话，那几个大股东他的股份啊，前几个股东的股份都大于等于 5%， 今天质押明天质押啊，所以只要大于等于 5% 的股份被质押，那这时候呢就需要提交临时报告，万科整天的在这进行公告啊，这点大家需要搞清楚。在第15条是主要资产被查封、扣押、冻结或者被抵押质押。然后第16条，主要或者全部业务陷入停顿。第17条，对外提供重大担保。这个上市公司它对外提供担保应当由谁做决议？咱们讲过1357的政策。然后第18条是获得大额政府补贴等可能对公司的资产负债、权益或者经营成果产生重大影响的额外收益。好多公司呢自己不挣钱，但是获得这个政府补贴了才有利润，咱就不提是谁了啊，他自己都不好意思。然后第19条，
是变更会计政策、会计估计。第二十条，因前期已披露的信息存在差错，不按照规定披露或者虚假记载，被这有关机关责令改正或者经董事会决定进行更正。第二十一条，中国证监会规定的其他情形。啊，你发现呢，这个老师上课的话很少一口气儿念这么多条文，为什么这块念一遍呢？就是希望大家搞清楚重大事件，你至少需要特别认真的读一遍。要真正需要盯死的有几个问题。第一问题是大于等于 5%。如果大于等于 5% 的股东他的持股情况发生较大变化，这是重大事件，这是第一处啊。他的持股情况发生较大变化，但是多大算较大变化，出的老师是进攻方。然后第二点是大于等于 5% 的股份如果被这个质押或者冻结啊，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都属于重大事件。第一个盯住 5%， 然后第二个盯住的是这个董监高。讲董监高的时候，这个大家要搞清，是任何一个董事发生变动，这是重大事件。但是监事呢，监事的话是大于等于这个三分之一。然后讲这个高呢，高的话需要搞清，只有当上市公司这个总经理发生变动的时候才属于重大事件。说其他的什么副总经理、财务负责人和董秘发生变动的时候，这个不属于重大事件。把董监高的问题真正卡死，好像别的问题呢基本就差不多了。这哪些属于重大事件，如果考单选题多选题必须清楚，如果考案例分析题的时候这是必须掌握的。我们看一下这个注会99年啊，曾经考过一个多选题，而根据规定，上市公司发生下列事件中应当立即公告的是什么，它考的是什么，重大事件。要发生重大事件的时候需要立即公告，看选 A， 公司总经理发生变动，这个是重大事件。然后选 B， 公司 40% 的监事发生变动，监事的话是大于等于三分之一， B 的说法正确。然后选 C， 公司财务负责人发生变动，这个属于吗？财务负责人这个不属于重大事件。然后选 D， 人民法院依法撤销董事会的决议，这块属于重大事件。那这个题的话选 ABD 就可以，这是上个世纪出的题，今年还是考试的重点。好，需要看一下第二个问题，这个重大事件该如何进行披露。你先看一下呢，咱们注会12年16年两次考的这个案例分析题，今年的话这块还是考试的重点。怎么去理解呢？大家把基本的概念搞清，说正常情况下应当这个及时进行披露。及时的话这个起点怎么去处理呢？什么叫及时呢？像第一种情况是董事会或者监事会就该重大事件形成决议时，如果4月1号它形成的这个相关决议，比如说董事会呢它准备就发行新股而形成了决议，或者呢就发行可转换公司债券形成决议，但最终的话需要提交股东大会表决。但是董事会它形成了这个决议，准备发行股份购买资产，那这种情况下需要立即进行公告。这个公告的时间，什么叫及时公告呢？及时不要求三秒钟，及时的标准需要在两个交易日内进行这个披露，这是第一点。但第二点，有关各方就该重大事件签署意向书或者是协议时，前面是做出决议，现在的话是相关各方达成了协议或者签署意向书。第三种情况呢，是董监高知悉该重大事件发生并报告时，啊，知悉了然后报告，那这时候需要及时进行披露。那正常情况是两个交易日，但是什么情况特殊呢？就这个特殊的问题啊，这是考案例分析题的时候大家必须搞清楚。什么意思呢？举例子看一下，比如说甲的话是一个这个上市公司，他准备呢跟乙公司他们两个合并，这个问题讲第六章讲法定合并的时候跟你讲过。那如果前期保密工作做得特别好，双方3月1号这个开始谈判啊，根本密不透风，谁也不知道，然后双方呢这个4月1号这个签署了这个合并协议，既然签署协议了达成啊，在这种情况下怎么去处理呢？需要在两个交易日内进行披露就可以，这是正常情况怎么处理。而特殊情况呢，把双方3月1号刚开始谈判的时候，刚开始谈判这时候市场呢就出现了传闻，或者这个上市公司这个股票交易价格出现异常波动，连续两天涨停，那这种情况下你上市公司就不能再等，需要立即进行公告。这是呢这个重大事件该如何去处理，大家把这个解释需要大家搞清楚。这是考综合题，今年的话还是考试的重点，然后考前串讲的时候这一块
肯定还会跟你串讲，这我不会忘，放心啊，这还是考试的重点。然后呢，我们举个例子看一下，这是咱们注会10年考过的一个多选题，说甲上市公司正在跟乙公司商谈合并事项，根据规定，说下列关于甲公司其披露的表中正确的都是，看选 A，说一旦甲公司跟乙公司开始谈判，说甲公司就必须进行披露嘛。那刚开始谈判，如果保密工作做得特别好，市场没有出现传闻，或者上市公司股价也没出现异常波动，这种情况下不需要进行披露。咱选 B，要当市场出现甲公司乙公司合并的传闻，并导致甲公司股价出现异常波动时，说甲公司是应当公告披露合并事项，这个说法是正确的。都出现传闻，或者出现股价异常波动，都不要求必须的。再看选 C，说当甲公司跟乙公司签订合并协议时，甲公司必须公告披露合并事项。都签订协议了，或者签署意向书了，那这个时候你不管有没有传闻啊，你是必须进行披露的。然后选 D，当甲公司派人对乙公司进行尽职调查，并确定合并价格时，甲公司就必须进行披露啊，这个时间节点跟他没关系啊。所以这个题的话呢，选这个 B 跟 C 就可以。这是关于这个定期报告的问题、临时报告的问题，这个信息披露大家需要搞清。这时候内容相对来说呢，还是好复习。好，下来我们看新的单元，第八单元，这个虚假陈述。虚假陈述的话，这个怎么去处理？因为整个呢，这个教材第七章包括四大块，你现在的话你应该知道，我们现在讲的是第三块啊。因为第一块是什么？第一块的话是首发增发的问题，首发增发。然后第二块呢是上市公司收购跟重组啊，第三块就是虚假陈述内幕交易啊，第四块是非上市公众公司。这个虚假陈述的问题，大家首先大方向搞清，这个考点是非常重要的啊，也就是考综合题的时候非常重要，大家必须准确理解啊，而且需要死记硬背。咱们讲三个问题，第一问题是虚假陈述对应的行政责任，怎么去对它进行罚款行政责任。然后第二个，虚假陈述的民事赔偿责任，因为上市公司虚假陈述给投资者造成损失，民事赔偿。然后第三是重大违法行为，你虚假陈述有重大违法行为，这不让你玩了，强制退市制度。强制退市的问题大家稍微听一下就可以啊。重点在什么地方呢？重点在这个前两个。首先呢，我们看一下什么叫虚假陈述呢，它包括四种情况。第一个是有虚假记载，然后第二是误导性陈述，第三重大遗漏，然后第四的话是不正当的披露。什么叫不正当披露呢？例如你应当披露年报的时间应当是4月30号之前披露，如你到期的话没有披露，到5月8号了还没披露，那这种情况就构成不正当的披露。啊，什么叫虚假记载？这个好说，可能是4月20号啊披露了，但是呢瞪着眼睛瞎说，叫虚假记载。什么叫误导性陈述？什么叫重大遗漏？这块就不用解释了，用小学语文的基本功都能判断出来。首先呢，我们看第一个考点，这个虚假陈述对应的行政责任。首先呢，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问题，证券服务机构，它如果会计事务所它出具了虚假的审计报告，对应的行政责任怎么去处理？实际在这本教材里边有多处出现具体的法律责任，而其他的地方呢，我们上课都没给你画书，真正需要大家背的，啊，是出具虚假审计报告对应的行政责任必须搞清。你现在想考什么呢？考注册会计师啊，好不容易考到一个证，然后将来的话，你胆子大啊，这个出具虚假的审计报告，别怪老师没教过你啊。所以这个点考不考，那是出题老师的事儿。所以这个注会的考生这块必须搞清楚啊，怎么去处理？两块，第一块呢是对会计事务所怎么去处理？第一个的话是责令改正，然后第二个没收业务收入，第三暂停或者撤销证券服务业务许可，然后第四的话呢是处于一定的罚款，处于一定的罚款是处于这个业务收入1倍到5倍的罚款，这对事务所怎么处理？但第二层次对直接负责的主管人员和其他直接责任人员，第一块是给予警告，然后第二是撤销证券从业资格，好不容易考了一个证又没了，然后第三是处一定的罚款，罚款的话倒不多，说3万到10万的罚款，但关键你罚款的话证没了是最大的问题，所以千万不能出具虚假的审计报告，否则就白考，你考半天的话你折腾干嘛呢？啊，那这个问题大家需要清楚啊，还是建议大家呢要背一背。那这个问题什么时候出过题呢？
咱们注会这么多年出过一次综合体，在非典之前2002年曾经出过一次综合体，那时候你们还年轻啊。现在的话真出体的话需要会，这是出具虚假的审计报告怎么处理。但第二个是关于这个上市公司，如果是发行人首发股票，首发过程中上市之前的话叫发行人，上市之后呢叫上市公司，如果上市公司他这个虚假陈述怎么处理。不管是在首发股票的过程中还是上市之后，你不管是在年报中还是董事会公告中，总之在信息披露中有虚假陈述，在这种情况下该怎么去处理。还是两块，第一块对上市公司怎么去处理，第一个是责令改正，然后第二个是给予警告，第三是处于一定的罚款，处一定的罚款。如果真记不住啊，处一定的罚款，要罚款俩字半分，罚款的金额半分，这是考大题的时候至少拿下半分，处一定的罚款。然后第二层次，对直接负责的主管人员或者其他直接责人员，一个是给警告，然后第二个呢是处于这个3万到30万的罚款。但是前面对注册会计师呢是3万到10万，但是对董监高这块是3万到30万的罚款啊，所以这个数字呢大家需要记住。好，下面我们看第三条，这个是中国证监会的具体规定，因为前面讲的说该罚多少钱，这是证券法的规定。然后中国证监会呢对这个问题有一个具体的规定，这个规定的话这是大家注意考综合题的时候需要重点关注的。首先看一下前两条，这两条的话什么意思呢，例如说甲的话这是上市公司，然后上市公司呢有虚假陈述行为，对上市公司该怎么进行罚款行政处罚，然后对直接负责的主管人员和其他直接责人员也需要进行罚款。那么注意哪些属于这个直接负责的主管人员，包括两块。第一块呢，如果这个 A 的话是上市公司的这个董监高，这个董监高的话呢大家需要搞清楚，他应当保证呢上市公司所披露信息的真实准确完整及时，它起个保证作用。因此如果上市公司有虚假陈述行为，这个董监高的话应当是情形就认定呢他属于直接负责的主管人员，对董监高的话进行处罚没问题。除非什么呢，除非这个董监高能提出反证，能证明自己没有过错，如果不能提出反证对他们进行行政处罚就没问题。再看一下 B 的话，这个身份呢他并非这个直接的董监高，他并不是董监高，但是 B 的话呢他是实际承担了董监高的职责，而且参与组织实施了上市公司虚假陈述行为。在这种情况下，这个 B 的话呢也可以认定他是直接负责的主管人员或者其他直接责任员，有并非董监高，但是他实际承担了董监高的职责，而且他能够上手，他能够组织实施了虚假陈述行为，对 B 的话行政处罚这个没问题。那关键词的话呢，这是他这个实际组织实施了啊，也照样对 B 需要行处罚。然后第三条，第三条考的是呢，他如果这个 C 的话是上市公司他的控股股东或者是实际控制人，在这种情况下啊，如果呢是控股股东他授意指使上市公司进行虚假陈述，在这种情况下该怎么去处理。授意指使上市公司虚假陈述，两个层次的问题。第一个呢，对上市公司本身该怎么去处罚，这个怎么处罚，这个没问题。然后站在 C 的角度，站在授意指使，对这个 C 的话也需要进行这个处理。如果 C 的话是个人的话，他授意指使上市公司这个虚假陈述，这个就可以认定了这个 C 他属于直接负责主管人员。如果 C 的话是法人呢，那这个时候那个单位的负责人啊，例如说 D 的话是这个公司的这个负责人， D 的话就可以被认定为是直接负责主管人员或者其他直接责人员。但是讲指使的时候大家需要区分包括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呢，他是主动指使啊，他是明确的让上市公司做假账，主动指使，那肯定需要处理的。但第二种情况呢，他是呢应当啊，应当呢这个披露信息，但是他故意的，他是故意隐瞒应当披露的信息，或者不告知应当披露的信息，在这种情况下，应当认定控股股东、实际控制人还是指使上市公司从事信息披露违法行为。这什么意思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相关链接，要上市公司的股东在什么情况下应当主动的告知上市公司董事会，并配合上市公司履行信息披露义务啊。咱们上课呢讲其中一条，例如
说甲的话是上市公司， A 的话持有该公司的股份是 8%， 他的身份呢，这是大于等于 5% 的股东。这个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呢，因为大于等于 5% 的股东他持有股份情况发生较大变化，从 8% 的话呢，他降到 4% 了，发生较大变化，这第一种情况。第二种情况呢，他如果 A 将这 8% 的股份他全部质押给这个别人，意味着什么？因为不管是大于等于 5% 的股份被质押冻结，或者呢这个大于等于 5% 的股东他的持股情况发生较大变化，这个都属于上市公司重大事件，他需要提交这个临时报告。但问题是，你股东不告诉上市公司他知道吗？由你自己去质押。所以这种情况呢，这个站在 A 的角度，他应当这个主动的告知上市公司董事会，他主动告知了，然后他指使明确指上市公司说千万不用披露，这属于这个肯定是授意指使，那肯定他是参与了，这主动的授意指使。第二种情况呢，他应当告知上市公司，但是并没有告知，然后上市公司根本不知道，对这个质押事项根本没有披露。在这种情况下，第一个判断，对这个上市公司它构成虚假陈述吗？照样是构成这个虚假陈述，所以对上市公司该怎么处理怎么处理。但第二点，站在 A 的角度，他是应当告知但故意隐瞒这个事实， A 的这行为也构成什么呢？也构成这个指使上市公司进行虚假陈述，因对 A 的这行为照样是应当进行这个处罚。这是关于什么叫指使，不管主动指使还是呢故意隐瞒相关事实或者不告知相关信息，这样是构成指使，这点搞清。所以这是什么叫直接负责的主管人员。再看一下第四条，什么情况下可以考虑这个不进行行政处罚，要董监高有哪些情况的时候可以考虑不进行行政处罚，这点大家需要清楚。像第一条，这个当事人对这个相关事项他提出了这个具体的异议，而且异议的话呢，他记载于这个相关的会议记录中，并在上述会议中投的是反对票。什么意思？说尽管这个上市公司他虚假陈述，但是呢对相关事项经表决的时候，说董事王某第一个呢他提出了具体的异议，而且在会议记录中有记载，而且表决的时候他投的是反对票。在这种情况下，表示王某的话根本就没想虚假陈述，我提出异议又反对，然后你们不听我的这个虚假陈述，在这种情况下可以考虑不对王某进行行政处罚。但第二种情况，说当事人在信息披露违法事实所涉及期间啊，由于这个不可抗力失去人身自由但无法正常履行职责。什么意思呢？说某一个上市公司这个虚假陈述行为它发生在4月1号到这个5月1号发生在这个期间，但在这个期间的时候啊，有证据证明什么？证明说董事王某在这个期间的话，由于不可抗力失去人身自由等原因无法正常履行职责，例如被中纪委双规了啊，根本不通电话，根本没参与这个事儿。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可以不考虑行政处罚，但中纪委怎么弄他是中纪委的事儿啊。再看第三，对公司信息披露违法行为不负有主要责任的人员，在这个公司信息披露违法行为发生之后，及时向公司和证券交易所、证券监管机构报告的，前提的话呢，例如某一个董事他并不负主要责任，然后他发现呢这个公司有虚假陈述行为，但是他及时的向公司向证交所进行报告，对这个叛徒啊，当然不叫叛徒了啊，这就属于有良心的人啊，这种情况下呢，这时候就可以考虑不进行行政处罚。这是什么情况下可以考虑不进行行政处罚？最后的最后，这是最关键的考点啊。如果中国证监会准备对上市公司董监高进行处罚的时候，说某一个董事他提出抗辩理由啊，提出说我这情况特殊，提出以下理由，在这种情况下能不能考虑不对，就能不能考虑不对的进行行政处罚呢？大家看一下，说任何下列情况这个不能单独作为不予处罚情形认定，说明说就算你提出这些理由照样该处罚叫处罚。像第一个理由，说不直接从事经营管理，说我只是一个普通的董事不直接从事经营管理，这个理由不成立。但第二个是能力不足，没有相关职业背景，而我从小就缺心眼，根本不具备相关职业背景，那你当董事拿钱的时候你没说自己缺心眼啊，能力不足，这个不作为抗辩理由。然后第三，说任职时间短，
不了解情况，刚来三天就赶上事儿了，照样该处罚处罚。然后第四种情况，我说相信专业机构或者专业人员出具的意见和报告，他说我不太熟，我相信了专业机构出具的报告，然后根据他们的报告投的赞成票，啊，这个抗辩事由不成立。然后第五，是受到股东、实际控制人或者其他外部干预，那这种情况下也不能作为抗辩事由啊。就这五条，大家必须搞清楚。咱们注会呢，这个两次考到案例分析题，今年的话，如果考案例分析题的时候，这块还是考试的重点啊。什么意思呢？就什么情况下啊可以考虑不予处罚，什么情况下照罚不误，这点搞清。好，关于这讲，我们就先到这儿。